带着2只小鸟从河南到山西，自驾8个小时特种兵旅行的一天。早上的第一顿饭就带着小鸟去吃信阳有名的大肠汤，是不是口味有点太重了？卖大肠汤的店和武汉热干面店好像一样多，于是我随机找了一家2公里以内评分较高的店，结果没想到好像又发现了街坊食堂，里里外外都堆满了客人，看起来都是本地居民。这个大肠汤以大肠、豆腐、猪血为主，上面绿色的这个叫荆芥，味道有点接近于香菜和罗勒。虽然大肠汤看起来全是红油和辣椒，但其实吃起来一点都不辣。几分钟的时间我就火速吃掉了一碗。吃完饭去买了个奶茶，回到车上的时候发现我们小鸟都出来自由活动了，趁我不在就跑到毯子上修修补补。看我抓到他俩干坏事了，小草马上表演个杂技缓解尴尬。准备出发去山西，先去加油站加个油。你俩贴在一起不热吗？回笼可以吗？我们回笼子好不好？快点，小花，我要上高速了。快点，小花要上高速了，来，来。哎呀，小花是最乖了，一叫就回笼子。来，小草，快点，快点，快点。186哈，美女。好，能凑整了吗？啊，好了。好，稍等，稍等，快点。快点，小草，好了，把小鸟都装到笼子里。好，您稍等一下。哎呦，接着我们就一路向北，从白天开到黑夜，8个小时的走走停停，终于在晚上9点前抵达山西晋城。气温也下降了很多，晚上的晋城只有20度，十分的舒服。同志们，现在是晚上的9点，我刚刚把车停好，一走出来，整个城市弥漫着一股醋的味道。问了酒店的工作人员才知道附近有一个醋厂，吓我一跳，还以为整个城市都飘着醋味儿。我们小鸟在笼子里关了这么久，到酒店第一件事就是放它们出来伸展一下，然后2只小鸟就相依相偎的睡香香了。现在是第2天一早，小鸟们也起来了，陪我一起洗漱。我在这儿给脸上涂防晒，它俩也一起梳妆打扮，理着羽毛。等它俩理毛结束，再人工给它们吹吹羽毛，抖一下羽粉。随着出来旅行的时间变长，小草也变得越来越喜欢跟我玩了，现在居然都敢往我身上跳，和小花姐姐一起咬我的衣服玩。以前小草可不敢这么做。这只花鸟市场的笼养小鸟居然也可以站在人的肩膀上一起拍照了。其实任何动物都具有灵性，当它感知到你不会伤害它，并且对它很好的时候，慢慢就会放下戒备。梳洗完毕，咱们就来吃晋城的特色菜锅油肉和糖醋肉丸。这是晋城特色菜老3样中的其中2样，主要是一个人也吃不完那么多，所以点了2个我比较喜欢的。过油肉里是勾了芡的猪肉、豆角和黑木耳。这个糖醋肉丸看起来有点像多味花生，没想到吃起来的感觉也有点像，而且咬起来比多味花生还要硬，给大家听听看。咬开之后，我一度怀疑这个里面是不是根本就没有肉，只是名字叫肉丸，还特意喊了服务员过来确认一下。是肉是吧？它就炸的比较干一点。我是炸一下嘛，一炸一下它就干了嘛。过油肉里肉片的质感和川菜水煮肉片的有点像，都是比较嫩的。勾过芡的汤汁真是拌饭的好搭档，这么吃才最香了。我大口吃饭的样子把我们小草都给看饿了，也赶紧从窝里跳出来和我一起吃。像不像半夜看吃播的你，越看肚子越饿，看着看着就火速点了外卖。这个糖醋肉丸的味道，甜党们是肯定会喜欢的。在汤汁的浸泡之下，肉丸逐渐变软了一点，这个时候我也把它拿来拌饭，也非常的好吃。感觉在山西想减肥是不可能了，每天碳水的量非常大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环游山西的旅程才刚刚开始，会为大家一路分享我们的旅程。如果喜欢我们的视频，欢迎添加关注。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